亲爱的诗瑶，我们的相遇与相逢就像一段奇妙的故事，从儿时的朋友到长大后的相恋，让我们更加坚定对彼此的缘分和爱情。从学生时期我们就在合唱团认识，虽然那时候的年纪并不是可以玩在一起的年纪，但是在一起出国的回忆中，我们仍少不了斗嘴。那时候觉得你真是个古灵精怪的人，也从来没有想过会有今天站在这里的场景。对，就是比较打勾的那种。对对对，外出。哦，对，那个白沙那点就有点像我们。吉田自腿波，张天庭很漂亮。张天庭好漂亮，张天庭好漂亮。张千婷好漂亮，好，这个是抽姿势，就左边这个，好，我在中间，那你在最前面，靠，这个超难的哎，这个好难哦，我的天哪，错很一个一个爱心吧，你要比这样。我比这样，这样超简单，那个直接整个姿势不协调。尴尬，那要是要这样子给你就好了，大家都拍一下。谢谢。亲爱的阿嬷、爸爸以及妈妈，我想要衷心的感谢你们，愿意把千婷托付给我。在未来的日子里，我将会好好守护千婷，请你们放心。对吴思瑶而言，我真的只有信任。谢谢。一般来讲，在这个时候爸爸通常都会非常的不舍，但是我有更多的地方反而是对你的放心。我希望你们就是携手互相的提携，互相的包容。100分是一个人50分，大家都各有缺点，继续努力就对了。亲爱的爸爸妈妈，你们给予了我无尽的爱和一个温馨的家，无论时光如何更迭，女儿永远是女儿，而你们永远是我深爱的爸爸和妈妈。亲爱的阿嬷，这特别的时刻，我想向你表达无尽的感激和深深的尊敬。您的祝福和智慧将是我们永远最大的动力。衷心感恩，永远爱你的孙女江千婷敬上。对我们的婚姻期许，就如我为你做的歌《与风有约》所描绘，愿有岁月共我回首，并以深情共白头。在平淡的日子里，我们将携手面对生活的种种，深深珍惜这份诺言。在这3年中，我们经历了彼此最艰难的时候，也一起度过了许多难忘的美好日子，而每天有你的陪伴就是我最大的安慰。在那些小小的日子里，充满柴米油盐以及洗衣精味道的那些日子里，与你一同度过才能称得上是生活。能够与你漫渡日常，听雨声慢慢唱，期盼未来的生活是从容的，让我们能够慢慢地感受每一刻，希望时间能够放慢脚步，使我们拥有更长久的相处时光。与你慢慢变老是浪漫且奢侈的事，但却舍不得那将到来的岁月流逝。我们对未来都怀抱着自己的理想，虽然不晓得最终理想的生活是否能够达到，但因为有你，此生再无遗憾。从我们决定要一起携手度过未来人生的那一刻起，到现在每一个共同走过的日日夜夜，你一直是我生命中最好的篇章。最后，我想以电影中的一段台词表达我对你的誓言：
无论有福还是更有福，富裕还是更富裕，健康还是更健康，在我有生之年，我都会爱你，珍惜你，忠诚于你，直到生命的尽头。这是我对我们永生之约的誓言。愿我们的爱如此纯粹真挚，直到永远。爱你如同爱生命，你的妻子张千婷。我想要跟你一起走过接下来的每一天，每一段旅程，如同一起看见人生沿途的美丽花朵，终在春天绽放于你我的岁月长河中。我爱你。